大家好，我们今天要做这个 slime， 不粘手的。第一步，先拿一个小碗。第二步，拿一个胶，白胶，拧开，把全部都可以的，什么胶都可以，然后倒下去。什么胶都可以哦，没关系的。对，这楼高高。第三步是打开 Vaseline 的 lotion， 把这个打开，然后把它挤进去。1/3都可以。对。然后第4步搅拌，要搅很快哟。你们不搅快的话，成型不了。或者注意别过。就像这样，然后我们再搅一下，搅它1分钟。搅好了就把颜料给放进去。你们想放什么颜色就可以放什么颜色哟。我们用粉红色。我们是用粉红色，你们想用什么颜色就可以用。然后一直搅，要快点的搅。搅好之后是有点粉的，如果它们颜色沉在下面也没事，因为呢，等一下它就会出颜色，就像这样。等一下它就会出颜色。不用太多哟。不用太多，否则等一下就像刚刚我们就加多了，然后呢就变成很粉了。刚刚。对呀。我们就失败了好几次。但是我们做了这个。对啊，然后我们做好了。对。所以你们不要拿太多粉色，或者其他颜色也不要拿太多，沉在下面也没事。对。好。就是这是一点也不粘手的。这样。有点闪光。然后一直搅。好，搅完之后就拿一些泡。拿些啥？这是 shaving gel。拿些 shaving gel， 然后把它给放进去。摇一摇先。摇完放进去，不要喷太多。好，喷一点点就好了。这样。好。搅。原本是这样的，然后呢，但是会变成这样的。因为呢，它那些泡泡它那些一直鼓在里面，然后它就长泡泡了。所以呢，你们要摇一下，然后再打开，否则就像我们这样，你这个头就变成这样了。但是有一点蓝色，所以对啊，加多一点。好，这是一点也不粘手的哟，你看，就放到这儿，哎，等10秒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哎，看它轻松脱了。好，搅完了，然后加 baking soda。打 baking soda， 把它放下去，不要放太多，放一点点，2勺。对。不
记得真的不要放太多，放太多呢就成型不了。这样，3个这样。好了，好了，啊！搅1分钟左右，一直搅到它很粉的那样。给你们看一下，搅成这样，然后再搅一下。像这样，然后我们就 OK 了。我们要等这样2分钟。我们等它2分钟。那个人去搞一下东西，他妈妈叫他。好，我们要加一点洗手液，对，什么都行，什么洗手液都行，哎，反正要加一点，就加一点点，对，之后搅，之后去搅。搅完后就是这个然后再加这个 contact cleanse solution， 但是什么牌子都可以的。但必须得是这个。如果你不加那个的话，就会很软的，就成型不了。刚我们就是加了这个，然后我们才成型的。对，就是这个。给你看看，我给你们看一下啊，就像这样。很好玩哦。你看它就成型了。就是这样，就这样搅2下，然后就成型了。加一点点。如果不能加太多呀，必须得加多一点点。很好玩。如果你不加多一点点的话，因为我们做的很多，所以我们可以加多一点。如果你们也想做多的话，可以加多一点。如果不加，如果你们想做小一点的话，我们刚刚做的就是这种。对，我们就做这么大的，所以呢，我们就得用多一点。现在我们做的是小的，刚刚我们做的是大的。是。我告诉你们个好方法，搅看这个捏它就会有声音，还有它一点也不粘手。好。我们做的是小的，所以呢，我们也要加一点的。好。然后呢？搅，就是这样了。然后一直搅完，一直搅，变成这样的，就变成这样搅，就是捏的。是不是很捏？现在，然后呢，你就能一直搅。如果搅完之后呢，像我们这样的话，那等一下我们再去加一点东西。我们要上手玩一下。如果等一下我们做的不好的话，那就会变成就很干呐、很水呀、但我建议你们放多一点这个，放多一点。如果不放多的话，那可能就不是很能成型，就会很粘手。好，我们可以了。可以了，然后呢，我们就可以了，然后呢，就上手摸一下看。如果你们像我们这样的话，很黏还有很湿的话，看你们会很黏还有很湿。对的。我们要
加点东西，多一点。加多一点这个水，这水必须得加多哟，对，加多一点才好，才会成型，就不用再加东西了。对的。然后我们一直搅，用手搅。然后等如一下我们，果加如果现在太多像我这样的话，玩多了就没有弹性的话，你们可以加点这个，加点这个， Vaseline 的 lotion，加点这个，然后呢就会很好。就是我现在去加一下，如果这样，就很黏，看就像这样，看就这样，像这样，就像这样很黏这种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加。如果你做了好一点，就是如果你能做这样哦好一点的话，就会变成那样，就不会变成这样，因为我们这个玩了很久了。对的。啊，好了，太多了吧？如果你做好，做好就是之后呢很，就好搅一下。玩的对，我们一点也没添加哟。很好玩的，你看。但是有一点，如果很粘手的话，那你就加这样的多一点那个。但是这样就可以了。帮他，先把它搞成型先。那个洞让你扫。好啦，视频就到这里。下次如果还有不知道的话，可以下次问我们哦。我们可以做多一点的，就是一个办法，